自从汪峰加入某选秀节目担任导师后，其习惯追问选手梦想的知性做派却被网友赐名汪夫子，颇有严肃的感觉。最重要的是你可以告诉我你有什么梦想吗？你可以发自内心的说一下那个真正的梦想是什么。最后汪峰一定会说，我们还是要问一下，你来到这个舞台你的梦想是什么。汪峰作为一代音乐教父，自身的成长经历也能让学员们学到很多东西。他说，如果你拥有梦想的话，坚持不懈一定会成功。我觉得这句话虽然从古至今很多人都在说，很多成功的实例也是正在验证了这些话。虽然大多数人可能半途而废，有可能因为命运的转折选择放弃，但其实私下里的汪峰却并不古板，十分随性，连打扮也越发潮味。日前某天下午，记者在首都机场撞见独自离京的汪峰。当天汪峰身穿一件灰色短袖，下面搭配一条宽松的迷彩裤，从远处看去，戴着墨镜，将一副硕大耳机挂在脖子上的他显得十分年轻，潮味十足。从送机的座驾中走下后，汪峰便亲自拉着一只大行李箱，边打着电话边朝柜台走去。当办理完行李托运手续后，汪峰继续匆忙赶往登机口，期间不时低头摸摸自己的墨镜，似乎怕被周围人认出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独家报道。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搜狐视频，我是机频女莎莎鱼。